塔斯基 TV。大家好，我是谁不重要。那么今天呢，给我们家冰箱制冰机水槽加水的时候，突然发现里面的东西真的是吓我一跳。然后我上网也找了一些资料，等下在屏幕里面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。真的，那里面的东西，你们家冰箱水槽多久洗一次啊？去看看。好的，打开吧，我们看一下，不是意大利水槽里面，就是这个制冰机的水槽。我们家说明书是说1个月，不是1个月，1个星期要洗一次。但是从我们买到现在已经5年了，一次都没洗过。去看一下里面的到底是什么东西。好了，那我们已经用洗洁精先洗干净了，稍微用酒精消毒了一下，然后放进去。真的夏天到了，用冰的频率会比较高一点嘛，特别是像我们家，我自己喝酒也喜欢在酒里面加点冰。你还在看？你家冰箱估计比我家还在，赶紧去洗了。